理事长、各位嘉宾，大家早安。我会尽量这个保持我的时间。那我今天呢来这边演讲，我觉得蛮高兴的，就是看到过去这几年来，李教授带着世成还有戴副主任，把我们这个自杀防治整个的架构都建立好了。我呢其实是最早一起加入这个 team 的，不过后来呢，因为我跟李教授报告了，我们因为在医院工作，还是以医院为主，所以呢。这几年呢，没有真正参与中心的事务。不过，医院这方面我们并没有停下来，所以呢，我也一直跟李教授请教这方面的事情。今天跟各位谈这个脑部的受损啊，其实有两个目的。第一个，我们当然希望看到病人，这个有一些病人自杀之后，他对于当然死掉了，我们就暂时没办法管了。那没有死的这群人怎么办？因为我们知道自杀有很多人是重复自杀。那这群人第一个很重要，要去 follow 他，所以这个 program 其实里面很重要的一件事情，就是一方面我们想看到怎么样在这些还没有死的人，我们可以帮他；那另外一方面就是我们想看看到底这群人，在整个长期追踪当中，我们可不可以利用这种医院为基础的一个 program 来帮助这些病人。上礼拜我在看门诊的时候，我助理跟我说：“哎，周医师，我们有两个病人烧炭死掉了。”我说：“是哪两个？”那他把名字告诉我了，我跟他讲说我不太惊讶，因为这两个我知道他会死掉。那大家一直在谈到医生去看病人，谈了很多的危险因子。最近其实在我的 team，我带着大家练，你要凭感觉，你去 predict 这个病人。去年我们有一个病人是癌症的末期的病人，他回去之后死掉了，上吊自杀。这病人呢，其实在我看完门诊之后，我可以感受出他的眼神里面流露出一股啊。他想告诉我，他可能快结束了，他希望我帮他，但是又好像不太希望我帮他。那个 ambivalence 的情况非常的严重。他是一个口腔癌的病人，所以当时我看完之后呢，我说我建议你这里现在就立刻住院好不好？他说不要，我家里还有事情。他说我必须要回家。他说你可不可以给我两个月的药？我说我看你的状况不适合拿两个月的药。他说那我下一次可不可以叫我太太来拿？我说我不太认为你太太可以来拿，你应该还是要自己来拿。我希望下个月能够看到你。这病人呢，看看我，没有讲话，不过我觉得那种眼神透露一出非常奇怪的感觉，当时我非常的不舒服。这病人走了之后，我跟我助理讲，我说这个人啊，我就很强烈的感觉他可能会自杀，所以第二天他太太就来开死亡证明书，说他回家上吊了。到目前为止，我在台北荣总6年，有6个死亡，我的助理在帮我做记录，里面有5个。我看完门诊之后，我曾经跟我助理说过，这个大概完蛋了，因为这个他所透露出来的讯息让我觉得很不寻常，而且似乎他又不太接受我的帮忙。所以我觉得这群人其实以医院为主来追踪的话，其实应该我们会看到另外一群不同的人。社区的关怀可以让我们整体的自杀率下降，但是有一些比较复杂的病人。我觉得可能透过医院的方式能够来帮助我们。我首先呢提一下，今天我主要演讲的内容有两个 study cover 在里面。第一个 study 呢就是，主要就是说我们做了一个医院里面的一个回顾，我们想看看呢这个一些关于自杀的，除了危险因子之外，但一氧化碳烧炭的病人，其实烧完炭如果他没有死亡的话，他常常会残有一些认知功能啊、神经学上的障碍。那这些人，我们其实看到他常常在复健科就有，所以说他也耗费了很多医疗资源，那也确实没有一个很好的能够帮助他。但第二个，我们想用一些 image 的技术去 predict 这些病人未来的 outcome 啊，所以这是我今天大概要跟各位报告，主要是这两个的啊。那一氧化碳中毒的病人，其实。从刚刚的资料也可以看到，在最近几年在台湾非常的重要，因为它不断的在上升。其实有一群它是自杀死亡率很高的，不过各位不要遗忘了，有一些病人其实自杀完毕之后，经过医院的抢救，并没有死亡。这群病人在哪里？而且这些病人很可能反复的会自杀。根据国外过去的研究显示，一氧化碳中毒的时候，那其实呢，大概会有高到30%的人，他可能会出现一个 delay 的 neuropsychological sequela。这个 delay 呢，它有一个很有趣的一个定义，就是这个病人呢，经过你抢救完毕，他在临床的状况都稳定呢，不过可能快则
大概3到7天，慢则半年之内，它会出现了一个非常强烈的 neurological sequela。我们在临床上看到有一些一氧化氮的病人，我们治疗完毕回家之后，他2个礼拜突然出现 semi coma， 整个 conscious loss， 送到医院来。哎，不过后来经过我们的治疗，他又恢复了。那这些病人呢，他还反而经过我们的一些会谈呢，他会开始珍惜他的生命。所以在我们门诊也追踪了蛮多这样子的病人。那所以这个 delay 的 neuropsychological sequela 也正如我们刚刚苏主任提到的，他其实认知功能的恢复会有问题之外，他有些人提到他会出现很强烈的 Parkinson disease， 那很类似 Parkinson disease 啊。那我们想看看到底这一群的病人是不是有这样子的现象。那所以我们第一个 study， 当然我们必须要有一些background 的 knowledge， 我们知道一下到底我们医院一年有多少人，那然后呢，我们看看到底哪一些的因子可以当做是他的所谓的预测因子。那所以呢，我们在收集了我们医院过去一年的人。那我当时也跟李教授在讨论，就是如果我们要开始这样子的 study， 我们当然知道自己有多少的 capacity 可以做这样子的事情。所以我们做了一年的 chart review， 是由我们一个辜晓伦辜医师 fellow。 那 chart review 一年当中呢，大概我们一年台北荣总会收到60个没有自杀过世的，就是他是用一氧化碳中毒，验完中毒，这个里面大概 97% 是自杀。其实有3%，因为现在天气冷，他可能是这个瓦斯中毒啊，送过来的。所以我们做了一个整个的分析。那里面当然大部分的病人其实都是烧炭自杀，在一年里面。那在我们的这个分析里面呢，其实我们包含了，我们主要是区分到临床上他会不会出现 neuropsychological 的 sequela。不过我们同时也把他在这个急诊时候的资料，我们做了一个分析，里面包含了这个病人来的时候，他已经烧炭多久才被发现？那还有就是他当时到了急诊之后会抽血氧中的一氧化碳浓度，还有做了一些 coma scale 的分数。那另外的话呢，除了有一些病人到了病房之后，他病况稳定之后呢，他会做一些认知功能的测验，所以我们把它综合起来。但是他有一些病人也做了脑病变的测验。当然，我们在这个study 里面有一个很重要的 hypothesis。比较 scientifically， 就是我们现在一氧化碳中毒的病人其实送到医院来也没有一个标准的一个治疗的一个过程。所以现在大部分的病人来了之后，第一件事情呢就是要做这个高压氧，因为我们知道一氧化碳对血红素的结合的亲和力是氧的20倍。那所以呢，其实这个一氧化碳的病人到了我们的这个急诊室来以后呢，其实不管高低我们都会安排他可能后面要做高压氧，用很高压的氧把它一氧化碳给它很快的代谢出来，所以呢让它能够很快的恢复。所以现在健保呢是给付3次高压氧的治疗，那如果病患家属他愿意继续在治疗的话，有的时候呢他可能次数会多一点。不过这不是一个标准程序，这只是一般医生我们认为的概念的问题。我们其实面临一个问题，就是当你给病人很高压氧的时候，我想各位知道氧的浓度太高会出现 free radical 自由基，自由基其实会很伤害病人的神经元。所以病人的神经元如果在刚刚缺氧过，现在你很快又给高压氧，其实我们不太确定到底这些高压氧这些病人将来出现的 delay neurological sequela 到底是他病况本身所造成的，还是我们常常会思考到是 iatrogenic， 搞不好是医源性的。因为我们并不太清楚这些人你给的高压氧的目的何在，以及脑里面的变化或者身体里面的变化。所以这是我们第一个很重要的，我们先做了一个 chart review， 里面就是包含了这些的因素。好，那我想我可以直接提到，就是我们用了这个 multivariable analysis， 你可以知道看到这个资料有点 busy， 所以我把最重要的部分用红色的部分框出来。我们确实看到了这些病人如果他有事后发生出来这一些神经这个神经认知功能障碍的病人呢，他其实确实在住院的天数是比较长，他在 ICU 的天数也比较长。不过这一群病人不管有没有出现所谓迟发性的神经生理的障碍，其实整合起来他的精神科诊断在我们会诊的时候大概都可以达到6-7成左右。那当然有出现 neuropsychological sequela， 这个 delay 的 neuropsychological sequela 就是迟发性的神经学的障碍，确实啊他接受高压氧的次数也是比较多。
所以这是造成第一个很大的争议，就是到底是因为病人严重，你给他高压氧的次数多，还是因为你给的高压氧次数多，而病人都出现了 delay 的 neuropsychological sequelae。所以这是一个我们第一次提出来，所以我们也做了一些因子的分析。这个因子分析里面，当然最重要，我们用多面向分析，里面包含的叫做 Glasgow Coma Scale (CGS) 是他到急诊室的时候昏迷的指数的状况。血氧中的一氧化碳浓度，以及到了病房一个礼拜之后的认知功能状态。我们发觉蛮有趣的是，你刚到院的这个 Glasgow Coma Scale 跟你一个礼拜之后出现的认知功能障碍，其实这两个在临床上用很简单的 scale， 我们可以看到病人是比较容易出现 delay 的 neuropsychological sequelae。 但是有趣的是，在急诊室的血氧中的一氧化碳浓度其实并没有办法去预测它事后会不会造成迟发性的神经功能障碍。那这个我们在我们的这个刚刚 published 的 article 里面我们有讨论，就是其实血氧的浓度确实病人被发现的那一刹那，经过急救以及在急 ambulance 送到急诊这段时间，其实这段时间我们并不清楚有多长。那其实这一部分的病人呢，他已经被你挤那个氧气的时候已经洗出来一些了，所以有可能这个数字已经不稳。不过不要忘记，一氧化碳的浓度在组织里面还是很高，所以血液的浓度下降了，并不代表它组织的浓度就下降了。所以用高压氧，我们目前认为应该还是可以接受，而且很重要的一个方式。那这些病人呢，其实大概有15位是有做 brain CT， 就是很简单的 screen 做电脑断层。这个电脑断层里面，当然我们去区分它任何脑的区域，在临床上并没有特别的意义。这可能是因为我们 sample size 太小。不过整体而言，如果 brain 有 positive 的这个 finding 的话呢，这个病人确实他比较容易出现 delay 的 neuropsychological sequelae。所以简单的来说，我们的第一个 article 里面，我们先建立的医院上面的 background knowledge， 我们看到台北荣总一年有60位，大概有43位有可能会 recruit fulfill the criteria。而且我们发觉，其实到急诊室血氧里面的一氧化碳浓度并不一定那么具有临床上的价值。不过很显然的，急诊医师必须要去测这个 Glasgow Coma Scale。到了病房的医师，他一定要给病人测一个 MMSE， Mini Mental Status Examination。 所以这是我们第一个这个 paper 已经被online published 在 General Hospital Psychiatry。 那第二个呢，我们其实也已经完成了，就是我们想看看，刚刚苏主任也有提到，过去的病人有一些一氧化碳中毒之后，他可能基底核会受损。那当然我们也发展一些新的方式，我们看到这是我们过去在各位左手边是一个神经结果图形，我们过去只是做一个平面的分析，你可以看到这是尾核和壳核中间有一些苍白球。不过这种分析方式其实呢，我们过去也做了很多，所以过去的医生用 CT 去看的时候，你可以看到是这样子的 image。 不过整体而言，我们知道基底核在脑里面是一个3D立体空间，它包含了这个壳核、尾核、苍白球跟 thalamus 包在中间。所以很显然的，当然过去已经有一些资料了，我们如果再 repeat 这样子的结果，我们必须在技术上有一些改变。那是不是在这种研究上面让我们能够多看到一些 information？ 这是早几年呢，我用了一个 tracer 叫 PE2I， 可以看第一次在人脑里面看这个我们的 dopamine system。 这个你可以看到，如果这个是在外面比较亮的是壳核，上面是尾核，其实一直连在这个细部的地方呢，我们叫做 substantia nigra， 就是那个地方是多巴胺的神经元呢开始进行的。那我们发展这个 volume rendering 的方式，你可以用 3D 的构图，你可以看到这个地方 substantia nigra， 它整个的 fiber tract 一直会往上到 caudate， 啊到 basal ganglia， 所以你可以看到从侧面上，你可以看到这个 tract 往上跑。所以这是我们第一次可以用这些 image 的 tool，我们想直接去检视这一群病人。那在这第二个 study 里面其实很简单，脑里面很重要的一个神经传导物质就是 dopamine。 那在临床上呢，因为这个病人出现了一些神经运动的障碍，它很像 Parkinson's disease。 那我们知道 Parkinson's disease 的病人其实 dopamine transporter 是有很明显的 loss 掉，它 dopamine system 的 degeneration。 第二个理由是因为这些人呢，因为他前面曾经缺氧过，所以我们知道脑里面的 dopamine system它比 serotonin system 还更对于这个氧缺氧来的比较敏感，
所以呢，我们 suppose 呢，这个脑里面的多巴胺系统应该在这些病人身上应该受到很多的影响。所以我们用在台湾，因为我们目前还在发展这些 tracer，不过我们台湾已经有很好的 tracer 叫做 Trodate，它可以用这个 SPECT，这个每个医院几乎都有两个头的 SPECT，就病人躺在这个地方可以做检查。那台湾有178台，很多医院其实都有这个机器。那台北呢？台湾呢，在核能研究所呢，他们发展了一个 tracer 叫 Trodate，Cavalabrin TC99。这个 Trodate 呢，它其实是一个 troponin 类的化学药物，它主要是 binding 到 dopamine transporter，叫做 Date，所以叫做 Trodate。这个呢，在核研所呢，已经把它标准化，变成一个 kit。那在临床上，这个 TC99 是核一的医生呢，他们其实常常会用，你把这个 TC99 加上去之后，摇一摇。它就可以 labeling 上去，然后再做一个品管。那这个的检查呢，在今年已经被健保局核可，可以用来健保给付来诊断这个 Parkinson disease 的一个用药。你可以看到，在中间这一部分是 Trodate 的 image。那然后呢，在各位右手边这个地方是 Parkinson disease，很明显这个亮度不太一样，其实它已经造成 degeneration。这是2007年我们用 Trodate 这个药。测量这个甲基安非他命的个案，在戒断的时候，它 dopamine transporter 的改变跟认知功能的改变，发表在 European Journal of Neuropsychopharmacology。那这个 study 里面呢，我们收集了20位这个病人是一氧化碳中毒，这个全部都自杀的哈。那然后呢，另外7位呢是这个病人会出现迟发性的神经功能障碍。那这个 study 呢，就比第一个 study 要来的更有临床的价值，因为第一个 study 是做 chart review， 我们只想知道一个 background knowledge。不过这个 study 呢是一个 prospective study， 我们 follow 病人3年，其实我们陆陆续续还在 follow 这些病人。那在我们 follow 这群病人当中呢，其实我们看到自杀的呢，其实我们现在加起来大概有将近30位，这是27位哈，只有之前有一位自杀了。那上个礼拜是有第二位自杀，所以有20几位。其实到目前为止，我们最长的已经 follow 刚刚结束，这些病人都过得还不错。那我们的理由很简单，因为他常常 comorbid 为是精神科的疾病，所以我们在临床上给病人关怀。所以我也建议我们中心，可能未来在 hospital base 的时候，我们可能用个案管理师的方式。不过个案管理师的方式也谈了很多次了，如果直接从急诊做这些个案，可能有人会 challenge 说，涉及人权的问题啊，病人隐私的问题。不过我觉得经过我们这样子的 follow， 其实病人认识我们的，所以在彼此谈话当中呢，其实可以了解到更多。所以我们到目前为止只有一两位，少数一两位，那病人呢，他因为住得比较远，像住在高雄或嘉义，他不愿意 follow 我们这个 program。不然的话，我们每个月回来的时候，都有一个专人去跟他 interview。到目前为止，病人的反应非常好。我们可以看到，基本上我们。在这个 study 里面，我们 repeat 了之前的结果哈，我们可以看到他基本 psychiatry diagnosis 还是蛮多的哈。那这些病人一样，他的住院时间确实是比较长。那所以在这个 study 里面呢，我们也看到了这个去 predict 哦他的一些分析。那我们发觉呢，除了临床刚刚那一些因子，我们在这个 study 里面，我们 repeat 了前面的结果，我们发觉确实在急诊室的时候，一氧化碳血中浓度并不具有预测力。不过，我们发觉这个 initial conscious loss Glasgow Coma Scale 确实是一个。但是，如果我们加上我们做出来的 Trodate image， 特别是它左边的这个 left side 的 dopamine transporter decrease 的话，那这两个加在一起做 multiple variable analysis， 有非常强烈的这个解释的 power。那所以这是一个蛮有趣的一个 finding。所以这是我们看到。病人呢做了 Trodate 之后，我们分析，这是左边的 striatum， 这是右边的 striatum， 我们发觉其实两边呢都有比较下降的趋势。如果统计上来讲，是左边比较 significant。我们相信 sample size 加大之后，应该可以看到它整个的 dopamine transporter 下降。不过很重要一点是，这个 dopamine transporter 的下降虽然统计上有意义，但是并不若我们当初所预期的那么明显。所以我们在这个 study 里面，其实我们的结论是 dopamine transporter 它其实它所受到一氧化碳的影响其实并不若我们想象中的那么厉害，因为病人之前有那么时间的缺氧，那么长时间缺氧，但是它却没有 significant 的 loss。 所以 even 是在病人出现类似 Parkinson disease 这些症状，
但是病人基本上他的 dopamine transporter 并没有受到那么大的影响。这到底是怎么回事？我们如果一心一意认为只是 dopamine 受到的影响 Parkinson disease， 我们永远找不出来好办法去好好的治疗我们病人。所以我们在解释的时候，我们可以看到非常的 powerful。 如果你把 initial 的这个 conscious loss Glasgow coma scale 跟这个 left side 的 dopamine transporter binding 有一个非常好的 predict 的预测能力，所以我们可以用这种方式去开始预测我们可能到了急诊室的病人，哪一些病人我们除了能够好好的治疗他之外，可能未来我们也可以给他做一些预测，他会被神经学的一些因子造成他后面状况。我觉得对家属也是一个很重要心理上的一个安慰，因为常常家属带回去之后可能过几天又不行了就带过来了，所以家属也是疲于奔命。其实我上礼拜过世的那个个案，我可以感受得到，其实他之所以后来会死掉，是因为他家属也实在受不了他，因为他都陆陆续续一直在自杀，所以后来家属的态度呢就蛮被动的。像我说，我觉得你妈妈其实下礼拜应该要再回诊，因为我觉得她蛮危险的。这女儿立刻就会说我很忙我没有空，你可以看到她妈妈的态度也觉得蛮无望的。所以在这种情境之下，其实病人回去自杀你几乎都可以觉得这是可以理解的，因为她回家之后根本没有人来 care 她。那这些家属也不是不 care 她，而是 care 很久了，她找不到一个好的资源帮助她，所以她当然大家都觉得反正她妈妈常常这样子啊。最后他过世之后，上个礼拜六他先生打电话，我们接触他先生，他先生第一句话就是说也好，求人得人啊。那他们家人也松了一口气，所以我觉得这是对家属一个很大的一个悲哀。不过谈回来临床，所以我们现在发觉的第二个就是 even 这个 dopamine transporter 这样子的 image 的一个 marker， 他在临床上并超乎了我们想象，他对于缺氧的 sensitive 其实并不高，所以很显然的这个病人会出现 Parkinson disease应该透过其他的机转，而不是透过 dopamine system。 所以我们将来利用这个 marker， 如果我们需要去预测病人的话，我们在这个 dimension 是可以用的。但是未来我们要找这些到底是什么机转，可能是一个很重要的，我们怎么样去帮助这群病人。这是几个简单的 Choday， 这个是表现比较轻微的，临床上下面是 MRI， 上面是 Choday 的 image。 那一个最严重的这是表现最严重的，这个其实最严重的呢是一个是一个两个人自杀的。那我们为什么说它最严重呢？除了它这个临床上出现严重之外呢，我们也追踪了两组的病人呢是一起去烧炭，不过一个死了一个没死。所以我们 suppose 这个人呢曾经是暴露在这个致死剂量之下，好，那因为另外一个死掉了。不过这都像通常都是夫妻我们追踪这个太太现在还不错，她出现了一些神经学症状之后呢这个就比较好。不过这个太太开始回想她先生，所以这个太太其实在临床上我们认为时间久以后 prognosis 一直都不太好，她其实每次回诊的时候她都会想自杀。那我们想尽了千种办法，希望 support 她，把她小孩带过来，不过我觉得预后不好，这个也是我们现在预测她可能会接着继续再走下去的一个很重要的一个原因。所以这些病人我们将来考虑要不要做 ECT 让她效果会好一点。那到底这个出现 delayed neuropsychological sequela 到底是什么原因呢？其实也有很多的理论，那特别都在动物身上，在人身上没有。这是我们最近跟苏主任在台北荣总，我们可以发展新的 image 的技术，看白质叫做 diffusion tensor image。 因为过去在动物的研究也有显示，很可能这个一氧化碳烧炭病人出来烧炭之后出现的这个身体的症状它并不一定是缺氧的问题。因为很显然的，如果你缺氧，我们看到 dopamine system 其实并没有受到太多的影响。所以有人提到它可能是在一氧化碳呢在身体里面浓度过高，我们知道一氧化碳也是个 neurotransmitter， 所以呢它会造成发炎的反应，它发炎之后呢会造成白质的脱水鞘。所以我们看到很多 brain CT 的 finding， 也是我们第一篇文章里面我们看到，常常这个医生打完 basal ganglia 的时候，他会告诉你一件事情，就是 hyper intensity 在 white matter。 那这个 hyper intensity 怎么解读从来没有人知道，因为大家知道 hyper intensity， 所以 hyper intensity 另外的意义有可能是他的白质出了问题，不过因为他的问题是发生在白质。所以我们用了这个技术呢，这是一个 MRI 的技术，我们知道 MRI 主要是给了磁场加压之后造成水分子的摆动。那脑里面有一个蛮有趣的现象，就是脑里面的白质呢它因为外面有髓鞘，
所以我们知道水分子的摆动应该是呈现一个最大的乱度、最低的能量，它是一个自由摆动，所以它是四面八方都去。不过脑里面的白质呢，因为它外面有髓鞘，所以呢，在这个脑里面你给了 MI 之后，它的这个水分子的摆动呢，因为它旁边受损受阻，它只有前面可以自由摆动，所以它摆动会呈现一个椭圆形的。所以很显然的，你从这个椭圆形的长轴，你就可以看到它的纤维的走向。我们由这个长轴算出它的 FA ratio， 我们看它白质有个蜕变。所以当这个白质有蜕变或它的走向，你先定三个轴向，你把它每个轴向标一个颜色，你就会看到脑里面的 fiber 有的是横走的，有的是纵走的，有的是往这个荧幕里面走的，三个空间。你可以用这种方式来看病人 white matter。 我们现在正在分析这个资料，因为我们病人也都做了，所以我们 future 的 research work 呢，其实我们想在 MRI 上面看到有没有在临床上比较简易的方式可以帮这些病人找到一些病因。当然这些很重要的工作，就是因为如果找到病因之后，我们下面就可以发展一些很重要的，像包含药物的治疗。因为在临床上现在对于这些病人没有好的治疗，给他 nootropy 啊，改善脑循环啊，不过我们真的不知道那个到底怎么回事。我们有一些病人他合并 bipolar disorder， 我会使用 olanzapine 或 seroquel， 因为有动物的研究显示它会造成 BDNF 神经元滋养因子的上升，那是因为它合并那个药子。而如果没有合并 bipolar 的话，它没有 indication， 我们不能给病人随便吃药。所以我觉得这一部分是我们急需要赶快处理的，因为这些病人不断的在我们医疗资源体系里面这个跑，那然后跑完之后，因为没有人帮助他，所以他可能会再自杀，这是我自己的一个想法。所以未来的话，第一个当然 brain image 很重要，不过我们也做了 这些病人的这个筛选，好，那包含他血液里面的发炎因子啊，这些其实都是很重要的因子，我们想看到底他的发炎因子在什么地方，哪一种发炎因子比较高，以及我们可以在动物身上 echo 哪一些的药物，甚至于中草药可以让这个发炎因子降低，而减少他脑部受损的状况。所以我想这个 future work 我们还有非常多的工作要做，甚至于这样子的一个平台，我们也希望很多的医生可以进来一起协助我们。第一个，练习怎么样找出这个不寻常的病人；第二个的话，这些病人我觉得他非常的需要在及时的帮忙。这是我们的 collaborator， 这个 paper 我们刚刚online publish 在 General Hospital Psychiatry， 那跟中心合作的，我们找到这个 predictor。那另外呢，几篇 article 我们刚刚送出去，希望未来还有更好的机会跟各位报告。谢谢。